我不知如何与细腻的姑娘相处，便学着身边人的纨绔做派，想方设法的引起你的注意。这是书香门第的妖女。7岁那年，父母相继离世，只剩下3个哥哥撑起江家门庭。后来大哥成了御史大夫，二哥成了翰林学士，三哥成了礼部侍郎，我则成了京中最耀眼的明珠，求娶之人踏破门槛。可我却未婚先孕，怀上了双胞胎，只因为我一招不慎，婢子这下喜悦成亲，给孩子好。谁能想到当年这么小的豆丁，如今要嫁人了？白菜要被猪拱了，我好恨呐！大哥二哥放心，这次抛绣球招亲，非身价过亿，容貌俊美，是谁都能凑合过。总之，千万别是那个讨人嫌的纨绔。就凭我是孩子父亲，绣球我必须抢到手。知之莫不是忘了那晚你如何对我霸王硬上弓，如何求着与我耳鬓厮磨。陆鹤寻虽是我闺蜜的哥哥，可我与他自幼便是相看两厌的冤家。同在私塾读书时，我是循规蹈矩的书香千金，他是遛猫逗狗的文。在一起就准没有事，因此世人戏称我们是死对头。天爷总是下令，偏生在误使花样时，能抓住的男人唯有他。陆鹤寻，求我呀！总算见到你狼狈的时候了。求人嘛，总得有个态度。管你愿不愿意，我跟你拼了！喂！想起来了吗，江芝芝？出来混，迟早是要还的。只准你轻薄我，不许我强取豪夺。况且我家中催婚，你急于成亲，还有比我更适合的人选吗？不行，我宁愿嫁进去做没句好听的，那张一半还一半，一半还一半。整个京城都传遍我与闺蜜哥哥陆鹤寻一吻定情的绯闻，我只好奉子成婚。洞房花烛夜上，楚河汉界，水火不容。这冷崽子穿上喜服，还挺人畜无害的。她若当个哑巴新娘，还挺乖巧娇软的。陆鹤寻，你非要娶我，该不会是暗恋我吧？哼，自作多情。就这豆芽菜身法，你觉得我看上你这个小丫头片子难看吗？什么以后合理你哭着不肯求我？我喜欢的是君子，这辈子也看不上你这样的纨绔子弟。江芝芝，看不上我，那看上谁了？还在等你那心心念念的朱砂痣回来娶你呢。早就听说你为了他守身如玉，拒婚无数，可他去哪儿了？你放心，本少爷也有自己的白月光，即使心不甘情不愿的成我们也该划清界限，列好规矩。首先，在外给足彼此体面，演好恩爱夫妻；在内，你睡床上，我睡地上。其次，
若待孩子生下，你我仍然相看两厌，便就此和离。最后你怀的是双胞胎，那么一个随母姓，一个随父姓，如何？哼，算你识相。与死对头闪婚后，并没有从床头得到主，而是盘算着将来和离后孩子的抚养权。某种意义上来说，我与陆鹤寻真是绝配。啊，对了，说到底呢，你是我名义上的夫人，钱随便花。我书香世家，两袖清风，不上贱人之事。他等了整整一条街，竟得你罩着。抛绣球招亲，父亲来贺个羊苗一点上。这，你是掉钱眼里了吗你？竟然！怎么了？好细的腰，好长的腿，这女人竟该死的甜美。别管我，我去泡个冷水澡。我与陆鹤寻的婚姻名存实亡，梦和神灵。成亲后便更难可待，冷清气息。我成日拨弄琴弦，附庸风月。哇塞，夫人不愧是京中出了名的才女，榆木脑袋，钟情做事。他成日舞剑弄枪，却开皮。哇塞，少爷好帅啊，胸肌好大啊！卖弄风骚，招蜂引蝶。两人爱好南辕北辙，谁也看不上谁。别说上天将我们这对冤家绑在一块儿，孽缘呐！天哪，江大小姐成了婚，还有心思参加茶话会，嫁给了京城名声最不好的纨绔，日子该不会过得水深火热吧？他这样的浪子，在榻上定是对你极尽折磨，也不知什么时候玩腻了。说了算，找你说3次嘛。之术，如天灾，却不知行事。人一条，你觉得委屈，就让本小姐3个哥哥告你，我随时奉陪。猫崽挠人了。怎么又喝醉了？如意，拿水来。原来你也会关心我吗？我夫君好不好，我说了算。那夫人能不能多疼疼我？携着酒劲撒泼的男狐狸精。啊，哥哥，你竟然改头换面，不骚包了，还怪斯文的。只是你真舍得将你的区区将军都放生了？我明日起要在军营当差了。啊，你不是向来游手好闲吗？本少如今呢也是有家室的人，可不能给我家夫人丢人现眼了。所以我要去给芝芝争个功名，让全京城的人瞧瞧，嫁给我后，我媳妇儿有多幸福，前程有多似锦。太好了，你这浪子总算回头了。我就说芝芝当我嫂嫂，定能将你治得服服帖帖的。我要去给芝芝争个功名，让全京城的人瞧瞧，嫁给我后，我媳妇儿有多幸福，前程有多似锦。这句话几分真，几分假呢？宝宝，你说我该不该相信你弟弟？那颗从来铜墙铁壁的心，此刻经一个纨绔的话漏了风，爽活了。我忽然觉得这日子有了盼头，两个冤家成亲也未必是孽缘。后来陆鹤寻每日早出晚归，在军营奔波，
但回家时总不忘带一包酸梅蜜饯。我与他也不再针锋相对，甚至气氛微妙，火花。那个，夫人，第1个月的俸禄发下来了啊，拿去，爱买什么买什么。哦，你在上交工资？你该不会嫌少吧？陆家虽是簪缨世家，不差这点钱，可这是我凭自己本事挣来的第1份俸禄，很有意义的。等以后我建功立业了，肯定会有更多的，也只给你1个人花。夫君辛苦了，爱妻者风生水起，亏妻者百财不入，我信你。白驹过隙，眨眼间，陆鹤寻因为救驾有功，破格提升为骠骑将军，而我荣升成将军夫人，也临盆在即，却日夜不适。大夫，我夫人最近总是脸色苍白，头晕目眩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莫不是肚子里小家伙太折腾了？哎，令夫人先天气虚，患有哮喘，难以承受剧烈的胎动，等分娩时怕是保不住胎儿啊。什么？夫君听见这个噩耗，整夜都将自己关在书房了。我还是去安慰安慰他吧。他是谁？竟没有脸？别碰！我的意思是，你该用早膳了，夫人。我今日有事啊，先出门了。他在心虚掩饰什么？难道画像上的女子是他年少时的心间朱砂痣？原来他娶我，也不过为了应付崔慧，还有对我肚子里的孩子负责吧。陆鹤寻，我回京了。夫人别等了，菜都要凉了。听说将军与今日回京的小医仙雪慧在风月楼相谈甚欢，连孩子都要生了，没想到他还是死性不改，招蜂引蝶。什么？你放心，本少爷也有自己的白月光。往后府里传出更多陆鹤寻与昔日白月光共处一室的谣言，我不问，他亦不答，只给我送上许多闻所未闻的安胎药，我却觉得两颗心离得越来越远。或许没有答案，便是默认吧。白衣女子，是她。回家，回家，快传吻不！何须，好冤！小妹，温暖怎么要生了？陆鹤寻去哪了？这个混账，妻子分娩居然缺席！夫人，使劲儿，使劲儿啊！居然是3胞胎，比预期多生了一个。在我痛苦生下3胞胎时，我的夫君缺席了。他此刻该与自己的白月光有着说不完的话。是我高估了自己在陆鹤寻心里的分量，本以为能好好过日子，谁知既然这个男人不公，那就换一个。没想到陆鹤寻人模狗样，却这样冷落你。妹妹放心，我们江家家大业大，养3个娃不成问题。这二妹少了爹，还有3个舅舅宠。合理合理，我妹妹受不了这鸟气。他是无情凉薄之人，我却不愿言而无信。成婚那日，我与陆鹤寻早已定好孩子归属。今后我带儿子，他带女儿，各自安好。只是我与陆鹤寻终究是盲婚哑嫁的孽缘，唯有死亡才能断得一干二净。所以我要离开京城这个伤心地，也要罚他今生今世都见不到我。什么？妹妹，你该不会想不开吧？我才不傻，
还得3位哥哥帮我演出好戏了。夫人呢？不好了，将军，夫人给您诞下一个女婴，却难产而亡，如今尸骨被娘家接了回去。不可能，老子那么大的老婆，怎么可能说没就没了？他定是在赌气，让我回他吃。芝芝，芝芝，你出来见我好不好？芝芝，芝芝，夫君错了，别不要我。哦，对，娘家，他回了娘家躲起来了。老天不开眼呐！要索就索你哥的命啊！索你干嘛呀？我的小妹啊！你们都在骗我是不是？我只是出去了一趟，为什么会这样？爹爹，臭臭。好，那爹爹以后不喝酒了。离开繁华的京都后，我带着孩子来到偏远小城。此地山水幽静，然而民穷财匮，无数幼童窝在田野里，从未习字念书。自己未出阁时的梦想，我在这盘下一家私塾，自己做起教书先生。女子亦能传道授业，桃李满天下。只在等你拨开人海，来到我身旁。好帅啊！不愧是青影先生的大儿子，这等身手，将来怕是要成个武状元了。按此方潜伏1月，便可药到病除。多谢啊，多谢小神医啊3年过去，没想到我带的2个乖儿子竟成了天才萌宝，名动天下。大宝江湖，拽帅暴躁，武功高；二宝江水水，温润如玉，医术强。只是我这心啊，多少有点不踏实。让你去查，你却查出这件奇兵、这瓶创药是2个3岁小孩发的。回禀将军，千真万确啊！谅你也不敢欺瞒，也不知他们娘亲是何许人，竟能教出一对人杰。别人家的孩子年纪轻轻就读挑大梁，本将军的女儿却……我要喝没有，陆雅雅，松嘴！就是因为没有娘亲，雅雅才笨。爹爹不给我找娘亲，那我就自己挑一个。要不是大哥成亲，我要参加大哥大嫂的婚礼，我才不带2个罗浪徒弟出门。骠骑大将军回京，都速速退下！这就是凶名远扬的骠骑大将军陆鹤学。听说他镇守边疆，立下赫赫战功，深得圣上信任。这样的杀神，谁见了都腿软。难怪现在除了亡妻，身边一只母蚊子都没有。哪个女子敢嫁呢？
陆鹤寻还没领取吗？真奇怪。哇，这就是京城吗？好大，好繁华呀！不对，娘亲，原来我们是富二代吗？枉我们以为娘亲一穷二白，拉扯我们很是艰难，所以我才跟哥哥制武器，卖装药补贴家用。儿子用穷养他，多磨练磨练。哎呦，我的乖侄子们，哎呀，舅舅想死你们啦！妹妹，几年过去了，你伙食蛮好，看着容光焕发的。不好意思哈，宵夜吃的有点多。先回家再叙旧吧，小心隔墙有耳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我不在的这些年，你们过得怎么样？陆鹤寻没有为难你们吧？唉，怎么了？难道他公报私仇？咱家是要被抄家还是削官啊？不能吧，他心眼这么小。没有，你大嫂还是他介绍给我的。时常给我送文房墨宝，你是不知道啊，那都是名家呀，怪稀罕，不好不收。他还挺配合我工作，像是有人罩着。啊！恭喜啊，江御史早生贵子，祝你新婚百年好合啊！多谢多谢。啊！骠骑大将军送上新婚贺礼，一对玉如意，2箱南海明珠，3箱白银1000两。他也来了，不行，此地很危险，我得溜之大吉了。我被一个奶娃娃缠上了。你是哪家小千金？姐姐身上香香软软的，丫丫好喜欢。当我的娘亲好不好？盖楼长，丫丫就是你的宝啦。好，怎么有种强烈的错觉？小妹，你可不能思女心切去偷别人家的娃呀！我没有啊，是这孩子走丢了，一问三不知，只能先将他留在江家，等明日再好好给他找爹。那他娘亲去哪儿了？他好像没有娘亲，怪可怜的。不要跟丫丫走，好不好？我们没有爹爹，你没有娘亲，简直是绝配啊！你可能是老天爷送给我们的妹妹呢。以后哥罩你。谢谢哥哥们。唉，当年我将我的小棉袄交给陆鹤寻抚养，说有朝一日重逢，估摸着也像这个奶娃娃这般乖巧软萌吧。不行不行，怕我忍不住抢回来。骠骑大将军气势汹汹的杀过来了！什么？难道我被发现了？我帮你，这样逃得快点。不错，这梯子正好，多谢你啊，好心人。怎么是你？爹爹，你带着我的女儿跑路，你说呢？牙呀，你是孩子他爹？这些年你过得怎么样？很好。可我过得不好，我每时每刻都在想，黄泉孤寂，芝芝这样爱哭的性子，会不会经常掉小珍珠？会不会埋怨我没有随你一起去？我本来想等牙牙长大成人便去找你，如今孩子3岁半了，我却发现他娘亲还在。你是如何心安理得的顶着我亡妻的头衔？不是看见你对白月光还牙牙不误，差点都信了这鬼话。贺寻，你现在求尊重吧，我们当初不也约定好了吗？反正我们之间没有半分感情。没有感情吗？
那我就让你想起来你在榻上曾如何哀求我。不准欺负我娘亲！爹爹温柔点呀，不然娘亲不要我。啊，娘子，求你了，复婚吧，孩孙总哭。如果你不同意复婚，我不介意当个疯子，强取豪夺，这2个孩子必定要认祖归宗的。届时你想见他，也只能乖乖的来求我。陆鹤寻，你还想抢他们的抚养权？是啊，我就是无耻到想用孩子来锁住你。陆将军，你与芝芝都和离了，现在这样是要对我们棒打鸳鸯吗？好哥，你表妹，放心，我来娶你了。与哥哥们花钱请我来演戏的。对，陆鹤寻，你有你的白月光，为什么不能没有朱砂痣？没错，他就是当年我那个心心念念的少年郎，我的表哥徐若愚。哼，你杀吧，杀了芝芝更忘不了我。与其在这想着怎么解决我，不如想想怎么追妻。再来，继续，没吃饭吗？陆将军最近啊，也不知吃了什么火药，脾气暴躁的很，天天让我盯着一个寒酸书生。这书生每日啊，就是去江家溜达，也没做别的人。我倒觉得将军总算是活过来了。这几年冷心冷肺，喜怒不露于形，现在有些人气了。报，将军，恰好2位天才萌宝最近来了京城，您向来惜才，所以属下斗胆将他们请了过来。是你们？真是没想到啊！他们就是那2个名声远扬的才子，不愧是我的儿子。没想到这个凶神恶煞的家伙，就是我们崇拜已久的骠骑大将军。哼，你勉强算半个爹吧。婆婆，你看这儿怎么挂的都是娘亲的画像？他看上去对娘亲是真心的，也没有很坏。娘亲夜里有时会掉小珍珠，嘴里念着这个男人的名字，她心里或许有他的。喂，半个爹，你想不想知道怎么让娘亲原谅你？你就是江芝芝。你放心，陆鹤寻我让给你了，我不要。我要你，我要你，香香软软的大美人。大美人，你知不知道我这几年怎么过的呀？陆鹤寻想你想的睡不着，动不动大半夜就去出生入死，搞得自己一身伤。他自虐，可我这个做医师的是每天晚上都合不上眼，天天干活啊。最初他花大价钱签了我5年，是为了调理你的身体，可如今，我不想5年后他没死，你没死，我先死了啊！你们难道不是？我来找你，就是想你劝劝他，补惜身体。我就一个打工人，不要为难我好不撒？怎么感觉越来越乱了？跟想象中的不一样。要命了，这老祖宗又折腾了。不对，信号枪，这么严重？陆鹤寻，该不会是要死了吧？什么？这脉象治不了了。这是我第一次见陆鹤寻这般遍体鳞伤，向来不可一世的他，也低下了高傲的头颅，只是紧攥着我的手，苦苦哀求。芝芝，我以为到死都见不了你一面，反正你一点也不在乎我了。我死后，我名下所有的一切都会归你。你娇妻惯了，也值得这世间最好的荣华富贵。陆鹤寻，你这是遗书？即便心里告诉自己1000遍、10000遍不再爱陆鹤寻，可当真的面临生死时，不忘恩怨，
流抛之脑后。不可以！什么死不死的？陆鹤勋，你不是要复婚吗？你死了以后，我跟谁成亲啊？我总不能冥婚吧？本小姐惨不乐意。芝芝，你哭了，为我而哭，真好。其实，你若能再嫁我一次，为我冲喜，我或许还能多活几天。可你心里既有了朱砂痣，我又怎能自私纠缠？不，我喜欢的人是你，从来都没有什么朱砂痣，那都是骗你的。明明是你有白月光，我心里怨你怪你，有自知其约回应，没有立场指责你。我是有白月光，可一直都是你啊。我是有白月光，可一直都是你啊。我喜欢的是在漫天萤火虫下翩翩起舞的你，是在盛夏时做起冰镇葡萄分给同窗的你，是所有人嫌我不务正业还会护犊子的你。我不知如何与细腻的姑娘相处，便学着身边人的纨绔做派，想方设法的引起你的注意。那时只觉得，与其在你心里默默无闻，倒不如让你讨厌我。后来，我得偿所愿与你成婚，尽管是我抢来的，我也甘之如饴。现在，我后悔了。如果重来一次，我想我会好好跟我的小媳妇道歉，再也不惹你生气，也会每天在你耳边说：“陆鹤勋喜欢江芝芝，真的好喜欢你。”画像上的女子不是雪慧吗？你们当年同出同入，共处一室，还在大街上搂搂抱抱，甚至缺席了我生娃的重要时刻。哎，不对不对，芝芝，我一件一件同你说清楚啊。首先，那时你身患哮喘，生子有危险，我便重金聘请小医仙来调理你的身体，那一堆乱七八糟的安胎药便是他调配给你的。我来回折腾，这汤药还是本少亲手熬的呢。其次，雪慧上街买药才崴了脚，扑到我怀里，我当即一把就推开，直接说这是另外的价钱，还因为他碰瓷东家扣了他100两，以儆效尤。最后我的确有错，那时还差一味珍稀的药材就可以根治你的哮喘了，我便翻山越岭去找，然而山洪爆发，我被淹没在水里，好不容易回到家，却错过了所有。阿勋，我好像错怪你了，我以为是我一厢情愿。芝芝，以前是我不好，无法让你信任我，这才让我们之间生了嫌隙。以后我们不要再错过了，好不好？我不能再失去你。你现在都要死了，生离死别才是最大的错过。我这是苦肉计，我好好的呢，虽然真揍了自己几拳，但不碍事的。你别生气啊，你不也假死骗我了，哭断肠了都。陆鹤勋，我就知道你是装的，你就是这样的性子，一报还一报。一吻还一吻，我们复婚吧。哎，这个家少了我们还真是不行。娘亲高兴，我就高兴了。哎耶，这人就像呢，名正言顺的有了香香软软的娘亲，跟2个帅的飞天的哥哥。家人们谁懂我？老公还被塞了一嘴土粮。再次嫁给陆鹤勋那一日，人间四月天，春暖花开，桃之夭夭。3个哥哥老泪纵横，将我的手交到了他的手，这一托付便是一辈子。而陆红秀也匆匆回来参加婚礼，在我假死后，他一气之下与兄长绝交，却没想到我棺材板压不住了，还复婚了。不是，你俩合着耍我呢？好在我早有准备，你们玩的是追妻火葬场那一套。
我这些年该吃吃，该喝喝。好姐妹，我知错了，以后你更听我的，嗓子听。我让你们买下一整条街的糖醋萝卜鱼来给我赔礼道歉。好，好，好，都依你。怎么跟第一次喝的合金酒不一样？这是根治哮喘的药。乖乖，你现在不宜喝酒，等你好了以后，我们每一天都能喝合金酒。我想让你这辈子长命百岁的，哪怕用我的所有去换。好吧，可是好苦啊。那为夫给你填一填心件儿。瞧那对小夫妻多恩爱呀！想当年，陆鹤勋还是臭名昭著的纨绔，如今不仅被江大小姐驯服，还为了老婆从良发愤图强，建功立业。成功男人身后都有个好媳妇儿呀。夫人，我忽然想起一个很重要的事，你当年那位心心念念的少年郎到底是谁啊？满京城都在传。谁也不是。当年姐的魅力太大，追求者太多，纷纷死缠烂打，我只好不做了个。当然，我现在有了，不就是你吗？我叫江。